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救糖尿尿傻，救人无功劳。救一杯糖，糖果会活跳跳，袂输得甲咱说多谢。若救人咧，无功劳无大劲，莫去互害着，就阿弥陀佛啦。伫咱台湾传统教育内面，拢教咱爱有恻隐的心，看到别人有困难，爱共斗相共。毋过伫咱现实社会，看到真侪去救人，却颠倒互陷害的代志，致使即个社会变甲较无人情味，大家互相袂信任，甘愿当作无看。这句话就是在感叹人心歹暗算，不如救糖较赢。所以人毋则得讲，甘愿救糖嘛不爱救人，就是安尼来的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